当时啊清迈无人不知、无人不晓的必打卡景点。但就在某天晚上，不幸的事情发生了，于是很多游客都开始不敢去拉达村旅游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目前住在泰国的 Kimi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爸妈说过，千万不要乱捡地上红包。在台湾啊，地上放红包是帮家中已经过世的女儿找冥婚的对象。如果说你今天走在路上，看到地上有红包，有红包红包有钱啊，干嘛不捡啊？但是你真的敢捡吗？捡了之后，恭喜你。你要准备当新郎了。说真的，我们也不知道到底这些是不是真的，但你要说它是假的吗？好像也半信半疑，对吧？都市传说呢，就是存在着这一种神秘的力量。那来泰国快4年了，发现泰国也有好多属于他们自己的都市传说。我本来想说要跟之前拍泰国电影一样，一次分享个10部，但发现故事真的太长了，不行，你们一定看不下去。所以接下来的都市传说，我会一个一个慢慢分享。时间回到1969年，当时的一对夫妻是地产建商，他们就看上了这块宝地，觉得这里风景很不错，而且地又很大，交通位置又很便利，刚好是在往树贴山国家公园的路上。两个人都觉得这边真的不错，太有商机了，好，就是这里了，要在这边建一个户外休闲园区兼度假村。那他们就开始规划啊，种一些植物啊，不定期还会结合一些当地的艺术，办一些文化展，一些休闲活动，像是舞蹈啊、马戏团等等之类的。小朋友也可以来这边骑马、骑大象，而且据说在园区内啊有一个许愿很灵的榕树，在榕树下许愿的情侣就可以一辈子长长久久的在一起。于是就很多情侣来到这边朝圣。对，没错，就是一个情侣也爱、大人小孩都爱的地方，可以说是在当时啊清迈无人不知、无人不晓的必打卡景点，非常热闹。那看准了这个商机啊，夫妻也觉得规划个住宅区应该也不错哦，就用妻子的名字来命名这个社区。至于要住在这个好山好水的拉达村里，当然口袋也是要够深的啊，是当时出了名的富人村，有钱人才住得起。而在1977年的某天晚上，不幸的事情发生了，坏人锁定拉达村的一个富人家，把全家人都杀死了，而且凶手下落不明，轰动了当时的泰国社会。在那次骇人听闻的命案发生之后，很多游客都觉得很可怕都不敢去拉达村旅游了，拉达村也就开始走下坡。游客可以不来没关系，但是住在里面的住户不能说想搬家就搬家啊，对吧？于是接二连三开始发生了很多怪事。有人说在半夜总是可以听到哭声、呐喊声、呼叫声，甚至也有人说看到逝去的亡者在自己的家前面浇花。所以在晚上7点多到早上的这一段期间，住户每一个都不敢出门，只敢待在自己家，而住在附近的居民也不敢在这个时间内开车经过这一区。其中一名网友是这样说的，在他小时候骑车经过这一区，总是觉得怪怪的，不知道为什么这里的风吹起来总是呼凉凉的感觉，让他边骑车边起鸡皮疙瘩。居民呢，每天都活在这种担心受怕的日子里，你们说还有谁敢住下去啊？所以就想要求建商退款，但对建商来说，怎么可能退款嘛？那居民就只好摸摸鼻子，自认倒霉的，就一个一个搬走了。搬到只剩下最后3栋住户还继续在这个度假村里，而其中一栋的住户是外国人，因为不常常居住在拉达村，所以请了一个缅甸的女佣来看家。但就在某天晚上，不幸的事情又发生了。深夜有小偷闯入并杀了女佣，随后并把她的尸体藏在楼梯下的储存柜里。但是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居民呢每天还是
跟往常一样，都看到女佣会坐在自己家的门口，一切也都看似很正常。一直到其中一个邻居觉得，怎么每次经过女佣家的时候，都觉得一直闻到一股臭臭的味道，就想说是不是女佣家有那种死掉的老鼠，他没有发现这样子，所以就上前去敲敲门。整个房子里面都弥漫着尸臭味。经过一番调查之后，才发现原来女佣早在2个月前就已经被杀害了。那女佣家前面的人是……等一下，我起鸡皮疙瘩了。离奇的事一直不断的在发生，最后连仅剩的住户也都全部一起搬走了。这些呢，还只是拉达村其中一小环的都市传说。对，你没听错，虽然拉达村已经超过30多年没人居住了，但是关于这里种种的传闻，像是父母不赞成交往，就在那一棵可以许愿的榕树下一起殉情，还有年轻的妇女堕胎了之后把小孩的遗体丢在池塘内的等等的故事，依然在大家之间口耳相传。而在2011年，拉达村的故事被改编，搬上了大荧幕，拍成一部电影，叫做《阴地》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？当然也有不少人相约要去清迈的拉达村壮胆。是你们会去吗？不要冲动啦，跟我一样在家里乖乖看电影就好，好吗？好啦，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这支影片，之后再继续分享更多泰国的都市传说。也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每周6带你一起更认识泰国。一鸣握手，我们下个礼拜6见喽，拜拜。时间回到大约1969年，当时的一对夫妻是一对奸商。